现捞鱼货放在冰块急速冷冻，等着客人上门。这样的保鲜方式最新鲜，但如果是这样，鱼嘴鱼尾用细细一条绳子将鱼呈现弓起状态。过去渔民可能认为弓鱼可以稍稍延长鱼离水后的存活时间，不过渔业署出面辟谣，这样的行为反而会造成鱼在反抗过程中鳞片脱落，或有开放性伤口和组织坏死。捆绑过程若施力不当，容易导致鱼骨断裂，进而影响肉质口感。真的有伤口的话，细菌感染，而且有海水污染什么东西的，那个雨水渗透那些的，我是觉得不太赞同。当然是不人道啊，都有生命的东西啊，什么也有感染。民众对于有伤口的鱼类多少有点疑虑，但活鱼不等于新鲜，最好的方式还是在鱼离水后立刻采取冰块冻晕，接着进行清杀过程，鲜度和肉质才能有效控管。看鱼的时候，第一看它的色泽，灯照下来45度会反光。第二，眼睛的亮度，最重要的是身上鱼身上的黏膜，鱼身上有黏膜才会是新鲜的。现在因为冷链保鲜技术发达，要确保鱼类品质不成问题，民众下次若有看到活鱼硬上弓的状态，可就要特别留意新鲜度。三立新闻实名记者赵云桃园采访报道。